兄弟们来了哦！我们现在锁定目标，看到没有？那个石洞下面有3条大罗非，应该是2、3斤。哇塞，你看到没有？一群在那里。我们现在能看见，大家能不能把它吊起来啊？能吊起来的话，兄弟们啊，废话不多说，兄弟们啊，干就完了啊！点个双击，哇塞，稳水了，看到没有？有浑水了，好像是把它吓跑了。兄弟们，如果说能钓到的话，兄弟们点个双击哦，谢谢大家。来了。哇塞，哇，好多大鱼！哎，注意，哎，来了，兄弟们准备好双击哦，准备好爱心来了。哇，这条应该很大。哎，来了，好，漂亮！